陈师长，陈师长，弄好弄好弄好！船务工司林炳良，挂牌仪式的时候，你是不是作为各界的代表参加了？哎呦，陈师长好记性啊！家妹季南英常常提起您，说您平易近人，对属下很是关照。季三毛这个样子说我，我还以为他在说我很凶呢。怎么会？ 我跟南英啊是从小一起长大的，虽然是表兄妹，但是跟亲兄妹差不多。南英现在在新政府当参谋，我跟新政府也是一条心啊。虽然跟思想觉悟上还有上升的空间，所以希望能跟新政府多多靠拢。说得对，你跟新政府沾亲带故，离得不远，我还希望将来能走得更近。好啊，好啊。哎，陈师长，还有一件事情。 咱们两个是知音呐。怎么说？啊，这个唱片是您钦点的吧？那么我要把它送给您。您不是常说交朋友吗？礼尚往来。嗯，好，那就恭敬不如从命了。